现在活少，这边出血了。那个粘的有点少年，蹄长有点少年的。这蹄好好整啊！好整啊！哎呦喂，这蹄子啥样啊？这年底这样啊，这蹄就生病那蹄子是吧？对。大驴，这大蹄子，这蹄子可真该定啊！这四大蹄太大了。也挣钱。这俩蹄子，那蹄子出血了，这刮的。让这照着。老五，这两人会养啥还不中了？没有了啊！这是驴不好使哦，我这得拉子啊！还得行。驴啊！驴驹子，大驴好驴，让壮阳买去了。卖了。这是卖多少年了？卖4、5年了。它相中我那驴了。驴驹不好使呢。驴驹不中。上队的时候，现在活少。真找不着老这边出血了。那个粘的有点少年，蹄长有点少年的。这蹄好好整啊！好整啊！哎呦喂，这蹄子啥样啊？这年底这样啊，这蹄就生病那蹄子是吧？对。防火这才是好啊！家嘎这个。家，这大家伙，这嘎要是老大1块钱。要给人讲的。对。给人家多少钱？哎呦，有钉子了。这蹄咋的有这个4、5厘米？削下2/3的，这大蹄那中得有15厘米，啊，长不下太长了，好像没啥事儿是吧？也不中，还不行啊，窟窿。哎呦我天哪！没有那天那风蹄严实。这也中了。风蹄就爱长蹄子啊。
对，长得奇形怪状。它不正好。哎呦我操！那可真没瞧见。不是。分成。上回的底子强块定，烧下火，给它整点儿，老五有这玩意儿啊？整点儿的。是什么玩意儿啊？这啥？你拿啥好老五？拿针管好。哪天我拿2根针管来。拿针管我对，这个招。老五中，这两个谁能上这玩意儿？这都跟前儿的，你整的呀不？人家你拿小针管往里抽，针管最好了。针管儿。哪儿呢？啊，有针头啊！我寻哪天给你拿点儿来呢。哎呀，哎，这家伙都挤呢。针头我们家里啊，不是大。对呀，这个让它吸引你呀。成王大夫了啊！我们兽爷。嗯。对，你看说这里嗯，这嘎深是吧？这嘎深。嗯。这病可真烦。给上嘎了大铁。多大？这玩意整完不好了，也不用。等会儿那个，那这家这玩意儿变得有点儿老姿态呢，看那样是吧？买了，这回是不是借的？ 15厘米大蹄子，血剩5厘米了。今年你那个还种地？嗯，地还种不？地，我地我不种干啥呢？那点地，5亩地。那个谁那个你放这个。对，5亩地有28有25万地。 种点地。得了，苞米之前我种1天我就不要它了，去妈的！日本苞米。这地方这回都定小梅往外包了呗。 这还保定吗？这也定。它上架它差哪？就是啊。要不都说买猪不买菜买那啥，你几乎它上下差那不哪儿去。玩意也贵呀。没好根儿没好苗儿。这干掉15厘米，这玩意儿是正常蹄子干净。正常值的。
嗯。后楼有一个就是大车撞死在复读医院上班那得多少钱？到底是那？哎，我说没问。啊？我一说没问。我得不少，我20多万呢。这20多万还多呀？他不撞人车上吗？撞人车上。这个撞的？不是人家撞他呀。车搁道边站着了。是他给人家撞的。车在道边站着。我这撞死的。这撞死的，那和人家，那人家掏20多万，这咱不爱说是倒霉了。对。主任没雷的。那我今儿还得从后倒着。哎，他在后蹄后倒啥手里？他这房子你这一辈子，你这这也不发财不整，前辈也不低呀，后辈也整。我这儿的差不多了。是，你说有那直接的发人家都不好。这些普通。完了，那不发的话，这盖2大街，还有走道都不扫帘吗？得这西面这2大街盖一起。完了，再一个做那个小仓房不一样，在这面盖2大街就盖一起。1万花100。那个主要是不是？你买便宜。那您买花多少钱呢？这小袋儿的，50斤的还115呢。50斤花115吧。那不是那个。啥的才有啥。57呀。到兜后，哎，这回好了。